南方航空發布公告稱，公司與中國商飛公司簽訂協定，向中國商飛公司購買100架 C919飛機。南方航空表示，上述100架飛機計劃於2024年至2031年分批交付。根據商飛公司提供的最新目錄價格，100架 C919飛機的基本價格合計約為99億美元。經買賣雙方公平談判，商飛公司給予公司購買飛機較大價格優惠，故本次交易的實際對價低於前述飛機基本價格。幾天前，中國國航發布公告稱，向中國商飛訂購100架 C919飛機。此次南航的最新公告意味着，三大航訂購的 C919飛機超過了300架。2022年，東航作為國產 C919大型客機的全球首發用戶，在12月9日正式接收了 C919的全球首架交付機。目前，東航已經陸續接收了5架 C919客機，並率先與中國商飛簽訂增訂100架 C919飛機的協定。今年計劃將 C919飛機增加到10架。